感冒有一段时间了还没好，然后我今天去买了一点梨，拿来蒸，把这个核去掉。用小一点，放一点点阿胶片，别放太多了。不行了，放这中间，放一小坨冰糖就可以了。可以了，蒸。可能我做这种呢，有很多人都知道，有的很多人有一点不知道。小朋友感冒的话没好的话，就不用放阿胶，就放冰糖这种蒸。我的话是很久了，我就今天就去买了一点梨呀之类的来蒸。它这个功效有止咳化痰的，效果比较好。看一下，可以了，蒸了很久了。因为柴火蒸的话，它就比较慢一点。那个糖放的刚好，放多一点它那好甜啊。那梨子软了没有？软了，那都要喝热的。对，热喝。对，热的时候效果好。那阿胶苦不苦？不苦，有点甜。小时候一感冒，老妈就会煮这个冰糖雪梨。现在呢，自己感冒了，自己弄。我还是第一次用这个阿胶蒸这个雪梨，还是不错的哦。如果大家的话在家里面吃药没什么效果的话，可以这样尝试一下。如果不喜欢吃这个阿胶的话，可以就放冰糖这样蒸，还是蛮好的。